今有像是杨丞琳、徐伟宁，还有炎亚纶、吴映洁、萧敬腾、柯有伦、窦智孔等等好友来演唱悼念，曲目是以小鬼生前的音乐作品居多。而稍早杨丞琳献唱《只能想念你》来缅怀小鬼，带你来听一听。失去的爱走不回来，我还有话想对你说，舍不得说，来不及说，离别的话最难说出口。你会回到你的星球，心走。